界上第一次首演在我们这个地方。好，大家都笑得这么开心哦，这个非常非常的重要哦。最近很多人问我说，老师，什么是音阶？为什么要练音阶？考试要考什么？哦，最近这是我们在联盟当中常常听到的话，很多的家长都来问我说，老师，音阶怎么拉？怎么练？他们今天呢就要为我们带来的曲子是音阶练习。所有的考试，接下来我们要考维瓦第、巴哈都要考音阶。然后呢，彰化县的儿童青少年乐团也都要考音阶，所以我们的谢老师呢，在平常上课的时候呢，把这个呢当作他上课非常重要的一个课程。然后今天呢，就要把他们的音阶练习呈现给各位爸爸妈妈，大家就知道什么叫做音阶了。掌声欢迎他们所带来的音阶练习。OK。Thank you.